肺热咳嗽和肺寒咳嗽实际上是两种病理属性啊。那么这个中医呢，在这个病因病机的分析上，作为这个病理病因的性质和病机啊机理的这个疾病的性质特点来讲呢，那么不外乎我们就是采取的八纲辩证啊，所谓的阴阳、表里、虚实、寒热啊，这里头的八纲里的寒热啊，寒热。那么作为这个肺寒咳嗽呢，那么它发生的这个病因和病机呢，主要是这个两方面，一个是外感风寒啊，或者是寒湿之邪侵袭肺，导致肺气失宣引起的咳嗽啊。那么它往往出现呢咳嗽、咳痰、清晰、色白啊，恶寒或者是怕冷啊，舌质淡、苔薄白、脉浮滑啊，而紧啊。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内伤啊，内伤咳嗽。那么内伤咳嗽呢，一个是呢，就是我们说饮食啊，长期的饮食不节、滋湿生冷啊，或者是呢环境久处呢潮湿啊，久处潮湿。再有就是素体啊，肺气虚、脾阳虚啊，素体阳虚之体，那么容易导致寒痰的产生啊，寒痰产生。那么肺热咳嗽呢，那么在于一个是呢感受风热之邪、暑热之邪伤肺啊，出现了咳嗽、气急、咳痰、色黄、咽干、咽痛啊，舌红、苔薄黄、脉浮数啊，或是内伤饮食，这个滋湿这个辛辣、质薄、烟酒啊，这个嗜好比较多啊，或者性情急躁，导致肝气瘀滞化火，连夜成痰啊，痰热壅肺啊，痰热壅肺，或者素体呢阳气旺盛啊，感受寒邪从热而化，所以呢他的这个肺热咳嗽呢，往往咳嗽升高、气急啊，咳痰色黄啊，咳痰色黄啊，所以说他从病理